称一个人吃饭。哎呀，还是泡面方便，都不用出门。哦，真香啊！哎，这一桶果然不够吃，早知道买两桶了。和女生一起吃饭。嗯，这牛排真好吃啊。还行，我经常买。很贵啊？也不贵，一份就300多。你平时一个人也这么吃吗？薄的呀，我还经常一个人去米其林和黑珍珠啊。哇，好厉害，我都没去过。早说，我今天就带你去吃了。点了点，过两天吧。过两天，那不就是后天吗？没钱也吃火鸡面，10块钱一包的火鸡面，都顶我一天饭钱了，看着不好吃。又甜又辣，不好吃，哎，还是那浪费了。有钱人吃火鸡面。管家，好像有个火鸡面不错，让厨房安排一下，我饿了。好的，立刻给您安排。老爷，火鸡面好了。这是你们厨房准备了这么久的火鸡面。老爷，36位匠人手工打造，您还满意吗？哎呦我的妈！奖励你明天休假，休80年。谢谢老爷。没钱人吃龙虾。兄弟，累了一天了，晚上吃点啥？要不搞个龙虾？哎呦我的妈！行，今天干得刚够。有钱人吃龙虾。管家，今天吃什么？老爷，今晚为你准备了上好的奥龙。行，备车回去吧。好的，老爷。老爷，您的龙虾精华好了。这次龙虾只有这么点能吃。不错，就是这个味儿。古代人吃霸王餐。小二，把你们店里好酒好菜给洒家上一顿。来了。坑我！坑我！您还没结账呢。啥？咋家的最大吃饭从来没给过钱，我脑袋不想要了。现代人吃霸王餐。老铁们，想吃这家干锅已经很久了。老板，把您店最贵的上一份，看着不错啊。哇，老铁们，这家味道不错啊，怎么？哎，你账没结呢？我结什么账？300多万粉丝结什么账？哎呦我的妈！你说的。老铁们，这家不好吃，我千万不要来。没钱人吃猪猪。哇，今天收获不错，老板来个红烧肉。垃圾别乱扔好不好？真好，为什么垃圾啊？有钱也吃猪猪。这里是老爷，这是您投资了30亿建的猪场。哦，去打一只尝一下。老爷，您的烤乳猪好了。嗯，看起来品质不错哦。肥而不腻，香甜软糯，好吃。没钱人吃兔子。老板，来自最便宜的兔子。把桌子擦一下啊！吃个10块钱兔子那么多事儿，说清不清？有钱人吃兔子。管家，今晚吃什么？少爷，厨房给您准备了西域鲟。哇哦！居然把兔子做出了果冻的口感，傻！没钱人吃海鲜，发财了！你把这个瓶子让给我，晚上请你吃海鲜。说话说话，这就是你说的海鲜？是啊，还我瓶子！有钱人吃海鲜。今年我是不是承包了一片海域，有点想吃海鲜了？我马上给您准备海鲜。哇哦！老爷，您要的生腌海鲜，不错。为什么？老爷，你要去哪儿？厕所。快！各地人吃面，陕西。老妹儿，给我来个生碗面。这面聊大了。不够吃，再来一碗。四川。老妹儿，来个大碗的担担面，今天有点饿。哎呀，这个面太巴适了。哎呀，太撑了。广东。给我来个云吞面，快一点，小心扎你肚子哦。又有面又有云吞，太爽了！啊，还是我们云吞面最好吃啦！没钱人喝果汁，哎，好口渴，好想搞杯水喝。喝啥水啊？这到处都是果汁，水多贵啊！这些又不要钱，快过来！你真聪明！哎呦我的妈！哇，这野生的水果水真多！有钱人喝果汁，管家口渴了，去弄杯果汁。好的，老爷，您的果汁来了。我们不是鲜榨的，抱歉，老爷，我忘了。杀！老爷，您的鲜榨果汁，记住规矩不能少。不错。
外地人的误解。哎，听说你们四川每个菜里都有辣椒，我不吃都受不了，是不是真的？哼，那都是谣言，我们菜里从来不放辣椒，都吃辣椒当饭。这有啥好惊讶的？哎，听说你们福建每顿都要吃老鼠，都是谣言。什么家族每顿都吃老鼠，老鼠可难抓了，确实吃得上。老鼠好吃啊，我们那也吃。炸！你离我远点。听说你们广东人要吃，都是谣言。大宝贝，小二，别闹，来了客官，你给我给三个大洋就得了。哦，这个是不是？哎呦我的妈！够了，客官再找您三百两银子。不是，你识相的，你这家店我一定不会让你垮了。现在打劫。吃饱了，服务员买单。先生你好，您共消费128，请问现金还是扫码？你看这个够不够？我可是有500多个粉丝哦。对，主要你是探店博主，这有2000粉丝同时在线，我的影响力可是很大的。够了够了，哥，我再找您5000。不错，很识相，回去一定好好吹。同年龄过61，10岁。儿子过来，今天6.12同学，你有什么愿望？哪怕都可以吧。真的什么愿望都可以吗？那当然了，你就来听。那我要吃可乐，喝汉堡。这愿望真神奇。儿童节太爽了，我每天都想过儿童节。15岁，儿子，今年儿童节想要什么礼物？谁过儿童节啊？我又不是那些小屁孩，我才不过嘞。30岁，老头，今天过节，给我拿5000块钱。什么大节啊？你是不是老糊涂了？今天6.12儿童节，六一儿童节关你啥事？我在你这儿不永远是个孩子吗？你一直除了清明过，你啥节都过。古代的荔枝。哥哥，发生了什么事？竟然如此慎重？你看，这是何物？今年上供给皇上的8颗挂绿，然后就留下了一颗。这可是猪脚猪的大罪啊！听说这玩意儿跟仙丹一样，千金难买。看什么？皇上驾到！现代的荔枝。家人们，比拳头还大的荔枝见过吗？大的甚至比我头还大。现在19.9五斤，包邮到家。3、2、1，你这佣金50%降到30%。什么？30%的佣金就这种品质，除了我谁敢买？下播。南方吃夜宵 VS 北方吃夜宵南方，我们这儿花样可多了，带你好好尝一下。老板，先来个小龙虾6到8人餐。哦，再来个那个，那我们就两个人，你给6到8人餐还要加菜？是啊，怕你不够吃啊。这还能不够吃啊？你真的好浪费啊！不准点了。行吧行吧，不要别的了。六个人来吃不是一起，真的好吃。北方，我们北方的宵夜可实在了，今天带你吃个够。那我有点期待哦。老板，来一个肉夹馍。杀！我的天，这么大！咱俩一人一半哈，快吃吧。哎呦我的妈！肉夹馍先垫垫肚子，一会儿咱再整顿小烧烤。好。各地吃了忘不了的美食，福建。我敢的干哈，这个东西闽北从小吃到大，可好吃了。广东嘛，我小时候也喜欢吃啊。你们这果冻是水果味的，里面啥东西啊？虫吗？北京，在老北京这豆汁儿，那可叫一绝。今儿您可得好好尝尝。早就听说这大名了，但别的地方我还真喝不到。这个生活就像40度的天，天冷就睡的老爷爷嘎吱窝一口。浙江，先吃几个蛋补一下，这可是我们这儿独有的。一个茶叶蛋嘛，我经常吃，一会儿用这汤给我泡饭了，我可喜欢了。这味道怎么有点骚嘞？怎么会骚嘞？这可是我妈下午刚去幼儿园抢的童子尿，没喜欢泡饭，一会儿给你加点饭，等着。10年前喝水，走了80公里了，有点口渴。没那么热，咱们去喝点。这叫喝烈水，没咱们家门口的甜。我觉得还行，走，赶紧赶路。50年后喝水。哎姐，这种纯度水多少钱一毫升？1万多1毫升，你应该买不起吧？不要乱摸。这么贵？我回去跟我老婆商量一下吧。70后当妈。饺子好了，先吃饭吧。我最喜欢吃饺子了。妈，你咋不吃了？我刚煮的时候就吃了。00后当妈。哇，点的外卖总算到了。咦，怎么没开动？等一下，你这外卖看着就不对，妈先给你试一下。这一款应该没啥问题。这一款就不一定了。没问题了吧？别急，我再试试这款。还是快这款我也不放心。那个米饭应该没什么问题，放了吃吧，妈都给你送过了。还吃个屁。门景区待遇。老板有人吗？老子过来玩啊。啊，是啊，快坐快坐。哎，好嘞，谢谢。你们这是什么吃的吗？我们有新鲜的鱿鱼，要不要尝一下？好啊，先给我来试试。你先坐一会儿，我去给你泡茶。哎，不用了，直接上鱿鱼。哇，这鱿鱼真大。
很好吃啊！老板多少钱？6块钱一串，你给20就行了。热门景区待遇。哇，这店人真多，排了2个小时，终于进来了。赶紧要吃几串。嗯，说完吃什么呢？看不见吗？我们这海鲜店，除了鱿鱼还能有啥？那我来两串吧。两串不卖，没看到吗？4串起卖。那行吧。怎么看着不太新鲜啊？哇，好大股腥味儿！吃快点，外面那么多人排队。那我把钱付了，边等边吃吧。51串，4串算你250。啊？你是不是算多了？我不要服务费了。一出去玩吃什么？四川。第一次来四川，都不知道吃啥。老板，有什么特色吗？来，我们四川肯定要吃腿儿了嘛噻。哦。最狠，吃了一个小两口。那就来三个。要得，等到起。怎么看着全是骨头，没有肉啊？哇，好好吃啊！南京。南京这地方真漂亮。老板，你们这有什么特色吗？嗯。那我们南京当然是鸭子。那我要一只鸭子。哇，看着不错。太香了。广东，第一次来广东也不知道吃什么，老板有没有推荐啊？刚才第一次来广东，肯定要吃白鲜鸡啦。白鲜鸡来一份 ，OK 啦。好香，真好吃。你们那儿都有什么好吃的？在免费发冰淇淋 ，ice cream， 免费的 ice cream。Hello，can I 吃一个 ice cream？I'm sorry，我们的冰淇淋不太多了，所以只能提供给本国的人员。哦，理解理解。国内免费发冰淇淋，免费的冰淇淋，欢迎大家品尝。哎，你好，这个冰淇淋能给我一份吗？啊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们免费的已经发放完了，这些样品。哦，好的好的。Hello， 这个 ice cream 我可以。Of course， 这些就是专门为你们这些尊贵的客人准备的。Oh， thank you。我来教您吃，先把这个给撕开，再用这个小勺勺刮着吃就可以了。Oh， thank you， thank you。哎，冰淇淋又有了吗？我刚看有个人拿了一份吗？不好意思，又没了。免费的有这么好吃吗？些年遇到的奇葩服务员，哎，饿死了！服务员，点个水煮肉面来了。然后你看到没？这也太恶心了吧！没事没事，他手应该干净，是吧？后厨今天弄得有点咸啊。First blood。确实有点咸。服务员，倒杯水。来了。啊！差点浪费，来您。Double kill。你喝吧，不渴。一会儿我也喝不下去，不然得又难为。老板，再来个炒时猪。来了。哎呦我的妈！我饿了，赶紧吃。服务员，这是该怎么头发？没事，厨师洗了头，干净的很。KO。四川吃杆子。老板，来个8块钱的爆炒猪肝，多加点海椒哈，再来碗冰菜。来喽。嘿，这老板说多加点海椒就加2个，真够说出的。真香，哎呀。哎，还可以，下班了，下喽。北上广吃杆子。先生，请问有什么可以帮你？我们家有什么特色菜吗？推荐一下。推荐您尝试一下我们家的法式鹅肝，只需要3888一粒。这个价格应该很有特色，来一份。来一份，看起来不错啊。入口即化，就像吃冰淇淋一样，值。南方吃马蹄 vs 北方吃马蹄，南方兄弟终于来了，咱先来点马蹄开开胃哈。马蹄可以啊，我们那也有，可好吃了。老板，来10个马蹄。什么？10个？一面包人的车都吃不完吧？就这2个就行了，咱俩一人一个，别浪费了。他肯定在老家吃腻了吧？行吧，服务员就剩2个。啥？这个是马蹄？是啊，甜甜的，可好吃了。啊，确实好吃。哎，早上多点几块吧。北方兄弟，上次在你们那吃的马蹄太不过瘾了，今天来尝一下我们这的。老板，来个小一点的马蹄。啊，就一个，小一点，可以我们南方吃的少啊。哇，这是真马蹄啊！是啊，赶紧趁着吃。真香！哎呀，太大了，根本吃不完，要不咱打包吧。的猛逼时刻，第一个。先生，您在这吃方便，请问您一个月能赚多少钱？别看我穿这样，我可是在国外务工，一个月能赚100亿哦。我没想到这个是个大佬。第二个，老板就说，我们知道。哇，这个人看着好忙啊，您走。先生，请问您一个月能赚多少钱？10000差不多。不能说，我走。10000啊，搞这么忙。第三个，哎，这位看着好有气质。先生，请问您一个月能赚多少钱？啊，我是做金融的，赚的也不多，一个月也就10块。赚的越少，吃的越好。不同地方的微辣，哎，最近有点上火，就吃个微辣的吧。哎，你们四川的微辣也不辣的。我不信你们广东的微辣能比我们这儿辣。睁大你的眼睛看好了，什么叫广东的微辣？现在广东这么厉害吗？这些都是小意思，真是刷新了我的认知。
哎，你这辣椒怎么一口都没动啊？我没想到你会吃辣椒，我们广东啊，微辣主打的就是一个辣椒。情商高低的区别，低情商。太饿死了。干什么？你别瞎说！我看，炸！哎呦我的妈！老虎啊，你怕不？我都拍下来了，你装啥？早说嘛，视频删了给你免单。那我可要加两个菜。高情商。嗯，这高档鲜料菜真不错。服务员，你们菜里怎么有臭虫啊？啊，先生，啊，真是误会，这乃是一种名贵的中药。哦。哎，那他们怎么没有？因为您是今天唯一主角进门的客人，会不会悄悄给加的？哦，那我今天运气挺好哦。你悄悄的吃，有意思，有人四川人下馆子，麻子啊，哎，还六十块钱，走下馆子，走。老板，来个20的回锅肉，我要个18的爆炒猪肝，行，再来个12的麻婆豆腐，上4个皮皮，刚好60了，多吃点，饭又不要钱。哦，北上广下馆子，哎，走，下班了，下个馆子，走。哎，等等，忘了跟你说了，我只有30。对不起，我也只有30。请问两位需要点什么？挑个便宜的。哎，这个青椒皮蛋只要48，就这个，再加2碗米饭，刚好60。哎，下茶馆子嘛，结果就吃点这，还不如自己做饭。哎，不是你提的吗？没钱也吃鱼子酱。兄弟，长这么大我还没吃过鱼子酱，那玩意儿便宜的很。别气那些有钱人，下去马上给你搞两斤。这么大一锅，这得20块钱吧？合理捞的，不要钱，吃。过瘾啊，明天再来一点。有钱也吃鱼子酱，管家。你上周是不是买了一份黑金鱼子酱？老爷，这都被您发现了，立刻给您安排。这不是水果吗？老爷，您有所不知，现在上好的鱼子酱都是密封在水果之中，不但能吸收果香，更能去除腥味。哎呦我的妈！好了，老爷，现在的人可真会玩。这多少钱买的？8万多一盒，味道不错。下次别买了，没钱也吃火锅，晚上就吃这玩意儿，没钱了吗？反正都没钱，不如吃火锅。有道理。哇哦，上。有钱人吃火锅，天冷了，吃个火锅应该很舒服。老爷，马上替您安排。老爷，火锅已煮好，并为你捞出来了。火锅怎么能这样吃？都没有烟火炸。老爷，您要的烟火气息。明天不用来了。没钱人吃螃蟹。老板，炒份大螃蟹。我兜里可只有5块钱哦。这个月发了2000多，我请。哦，好，真请。老板多少钱？58。太爽了，就是有钱人吃螃蟹。管家，这账本有问题。上周58进了一只满黄蟹，我怎么没吃到？老爷，马上给您安排。这个蟹没有肉吗？老爷，满黄蟹只有黄，我给您揉成了一团，方便食用。哦，有心了。跟鸡蛋味道差不多，贵在哪儿呢？味道虽相似，营养。嘿嘿嘿嘿，火锅还是清汤的最好吃。哎呀，吃这么素，帮你加点肉。小李今天不错啊，可惜没饭了，不然请你一起吃。你那米饭我才不爱吃了，我自己煮。你煮的还不一样。那当然，我用这新买的远红外电饭煲做，比你煮的饭好吃太多了。不可能，我才不信。这可是远红外加热的，一会儿煮完饭你就知道有多香了。这么高科技啊！赶紧煮吧，等你煮好我都吃完了。哇，怎么这么辣？明明是清汤锅。炸啊！就知道你没安好心。你输了，谁叫你不能吃辣的？这也太香了，太可惜了，只能自己吃了。不丹人吃牛肉面。小二，听说你们家有个牛肉面，给我上一碗。来了，客官。小二，莫非你们家厨子是天下第一刀客龙傲天？少侠好眼力，多亏了他，我们3年才用一头牛，久仰大名啊。仙丹人吃牛肉面。老板，来份牛肉面，再加份牛肉。哇，老板，你们家牛肉也太小了吧？知足吧你，我们家一天卖这么多面，牛都快冻伤了。善心。哎，幸好多加份牛肉，但味道都尝不出来。没钱人吃羊。今天收获怎么样？今天捡的可多了，晚上试吃一把整个羊排。行。哇，我的妈呀，这也太香了。有钱人吃羊。变羊。管家，我知道变羊术如何。老爷，这是我见过最肥美的羊了。那你吩咐厨房做了吧，那就吃这个。是老爷。老爷，您的羊好了。一只羊就这里最精华。
北方人吃饼。老板，饿了，搞个20块钱的饼。来了，菜吃回家。就这么点菜。哎呦我的妈！嗯，没吃饱。老板，再来一个。南方人吃饼。哎呀，饿死了！老板，来个大饼，越大越好。来喽。嗯，哇，这饼比我脸还大。哇、哦，太撑了，以后再也不敢点大份了。南方吃虾 vs 北方吃虾，南方。听说你们这儿有个土虾很好吃，哦，尝尝。极致是什么？老板，上个80000只土虾。多少？80000啊！你看老板删不删你就完了。80000只啊，好嘞。兄弟，再整点主食啥的不？80000只虾你还整主食？你不要了。嗯，这玩意儿烤箱饭了，快吃。我就先不吃了，我等80000只虾呢。嗯，这不都删了吗？这是80000只虾。要不也给我来碗米。北方兄弟知道你爱吃虾，今天特地让老板给你留了两只。两只大龙虾吗？就普通虾。普通虾，哎，就是吃。看我这是哇，你怎么买这么多拌面啊？现在拼多多大力支持咱国产美食，一箱12盒白虾拌面，辣的不辣的，什么口味都有。韩式火鸡面、小龙虾、红油辣酱，3分钟就搞定了。出差、旅游、露营啥的，带一个在路上吃可太香了。这个小龙虾面鲜香劲道，麻麻辣辣的，真过瘾。葱油口味也很爱，葱香浓郁，这都比外卖香了。平时超市这么多不得60多，现在试试饭口味，每人抢一份12盒，多口味白虾拌面，填个收货地址就有机会。想要的宝宝们快去找虾饼看看，库存实时更新，还能点开就还有名额，错过这波节目就没有下次了。哎，我也去看看。杀！这虾比我脸还大，这都不算大。听说过段时间就比脸还大了。哦，那我必须得来。真香、这虾也太过瘾了。奇怪的现象，老板给来3个冻梨。哎，冻梨我也没吃过，老板给我也来一个。好嘞，冻梨来了。咋没给切了？切冻梨，你看老板答不答应，附近来了都得抱着啃。好嘞，马上去切。真好吃。老板给我再加个豆花。豆花，老板我也要，给我加珍珠和绿豆。你看老板给你加不，豆花都是加咸菜虾皮辣椒的。好的，我再给你送点1元。嗯，真好吃。冻梨切块就算了，豆花你都做甜的。没办法呀，5117呀。这虾、你不要命了，我家一只老婆都已经都敢吃了、这不就是我菜市场买的烧鸡吗？烧鸡，你看看这个是不是一模一样？这不能说一模一样，简直毫无关系啊。我就说你智商不行吧，智商低于80的就会觉得毫无关系，智商低于120的就会觉得一模一样。再反复观察一下啊、我刚看差了，简直一模一样，这个就是丹顶鹤。那我怎么处理呢？别怕，我来帮你进行无公害处理，交给我就可以了。这明明就不像啊。哇哦，哇，香香香。有钱人吃鱼 vs 有钱人吃鱼没钱人。你扯什么？真的太闹了。你干啥？你们扯什么？这么激情？哎，你怎么打人啊？打就你。兄弟，今天遇到贵人了，把钱吃好了。老板，来条烤鱼，老大的上，有的是钱。兄弟可以啊，啥事我也能遇波贵人。好香啊，分开吃。嗯，哇，有人吃也不过如此啊。有钱人，管家，我10年前投资10亿的海洋牧场，今年有收获了吗？有的，老爷，而且今年的蓝鳍金枪鱼特别肥美。哦，赶紧安排。好的，老爷。哇哦，老爷可以品尝。嗯，这个白色的是什么？啊，这是优质脂肪。金枪鱼之所以好吃，就是因为它。哦。哇，真甜，入口即化，真是好鱼。南方吃牛角 vs 北方吃牛角，南方。兄弟，你来的真是时候，这两天牛角刚上市。哎，这东西我也喜欢，那就先来20个开开胃。20个，你喂猪呢？20个也不多啊，整2个就够了，一人一个。2个，我都不好意思点，再整点别的吧。这南方比我北方还好喝。兄弟，你给我整一个牛角就够了，别的我不要了。服务员，上2个牛角。2个，不用点了，送你。哇，你们这餐厅可真大方。这是你们的牛角？对啊，这不就是牛角吗？哎，太丢人了，下次再提示一下我们北方的。北方兄弟，你总算来了，今天让你大饱口福。老板，我订了2个小牛角给我端过来。小牛角，一人一个，总不能2个人吃一个吧？多丢人啊！哼，这谁吃的吧？我的天，竟然是这个牛角，炖得可烂了，快尝尝。哇哦，真香！哎呀，哇，它
开称了，就该两个人吃一个。十块钱的消费力，五百年前。嗯，老弟，今天被镖局开除了。为什么哥？昨日押镖居然遇上了西门吹雪，一刀就把腿给我斩断了。幸好局长给了我十两。没事，哥，这十两银子我去买二亩良田，再雇两个壮汉，哦，我们也不愁吃喝。五十年前，老弟，今天我被我们厂评为先进生产者，奖励了足足十块钱肉票。哥，你可真厉害，这可是十块钱肉票，过年不是有肉吃吗？快去花两顿回来吧。哥，买回来了，十斤腊肉，十斤五花。哎，去年还能买25斤，今年只能买20斤了，物价涨了。现在，哎，老板，这个火腿肠怎么卖呀？最后几个了，便宜点给你，大的5块，小的2块。那我都要了。好嘞，一共10块。啊，2+2+5不是等于9块吗？那就给你送你1块，拿去。20年前吃鱼。嗯，这小金鱼太好吃了，没有比这更好吃的鱼了。土老帽，河面就有个土腥味儿，要吃就吃海鱼。你这都生了怎么吃？大海里面非常干净，没有污染，直接吃啊。嗯，又鲜又肥又嫩。我给我尝一下，我这一盘顶你3个月工资，想都别想。30年后吃鱼。啊，你别病了，这都2053年了，你还敢吃海鱼？这玩意儿最便宜，1块钱100斤，我吃不起这个了。你是真不怕变异啊？现在海里面都是核污染。我也不想啊，我都饿了一周了。别吃了，我这个月营养液份额分你一点，走吧。先吃了像没吃的东西。嗯，哟，现在人真奇怪，就是空气线一顿撸，你是多穷啊？你看清楚，我这是烤芝麻，20块钱5串，这么贵，那不如加8块钱吃一份这个烧丢。啊，这不比你那有味儿的多。哎，怎么还有人吃十个啊？你也太搞笑了吧。这个是梭丢28一份呢。28这么贵，你不如加8块每个不就好了。哎呦我的妈。你忘了刚刚那人怎么还在，真好。各地人的死不承认，云南。哇，好多发福的。啊，你说的不是你自己乱吃。你不要乱说，菌子是没有毒的，肯定是因为没煮熟。你就这个样子，还是没毒。我吃了几十年菌子了，不可能有毒。我今晚多煮半个小时，你也来尝尝。嗯，是啊，老云南人了，信你一回。炸！啊，你这个骗子，菌子肯定有毒。哎呀，小蜜蜂不要蹭我。哎呦我的妈！菌子不可能，今晚煮2个小时。一些致命的误会。啊，嗯，哎，这啥吃的？牛粪饼啊！牛粪饼，这不会是饼和牛粪做的吧？你说啥？老婆饼有老婆吗？你鱼香肉丝有鱼吗？哦，一个道理嘛。原来是这样，牛粪饼里怎么可能有饼啊？我就知道，这上没有饼。夏天的味道，妈妈。嗯，妈，可以帮我切下西瓜吗？好啊。哦。哇哦。嗯，这味道就是不一样，外面根本吃不到。爸爸，儿子吃西瓜了。哎，爸爸，你们夏令营要教。南方吃剁椒鱼头 vs 北方吃剁椒鱼头，南方。兄弟，知道你要来，我昨晚特意去钓了个通宵鱼，等下让老板全部加工了。哇，兄弟你太有心了。老板，拿200条鱼全部当做剁椒鱼头啊，不然我兄弟不够吃啊。啥？200条全部剁了？是啊，太多了根本吃不完，拿点20条就行了。也行，拿这鱼头。老板，就加工20条。嗯，喂，这是你钓的鱼？是啊，鱼头就提个鲜，主要还是吃剁椒。啊北方，上次去你们那太坑了，这回让你见识下我们这的。老板，来个最最小份的剁椒鱼头。最最小份啊，天天跟我吹嘘什么修城镇，还有多大个老板。啥？你们用的鱼头是鳄鱼头？是啊，鳄鱼也是鱼，你这刀把可得见了。哇，这鱼头太香了，得劲儿。自作聪明的时刻。哎，你快给我反了。那你就不知道了，所有人都用这一面，但是有些人有传染病，怕被传染，哦，这一面就很安全。你怎么也用了反的？因为我有传染病，把传染给没了，所以我用这一面，一般没人会用这一面的。杀！那些致命的误会。嗯，哇，这么大龙虾，在河里逮的，晚上我就吃这个。做的时候记得放尿啊。哦，为什么要放尿？放尿腥得很，听我的没错。口味这么重吗？不是吧。杀！吃吧，我就不吃了，味道太少了。是有点少，你是不是没放药啊？咋没放啊？要不给我还喝了些水。哎呦我的妈！为啥喝一身水啊？外国人的难以置信。这个视频，不是吧？
这么大的一个西瓜，思密达太奢侈了，说竟然还加了别的水果，中国人是会吃的，才能补全西瓜的美味，思密达竟然还加蜂蜜，好像难一颗思密达。大鸭肉，你在想什么？这至少得半年工资。那确实，这肯定是中国顶级富豪才能吃得上的思密达。羡慕了我。杀！吃了凉快好睡觉。生活中的可怜人。哇，这什么东西啊，这么好吃啊。嗯，炸鸡吗？你没吃过吗？没吃过，这也太好吃了吧。家是有多困难，炸鸡都没吃过。没事，以后我天天请你吃炸鸡。你也太胖了，周末来我家我请你吃饭。大家肯定破破烂烂的，需要点面子。好好。周日过来，这是干啥？这是你家。对啊，大家家里不都这样吗？还有什么？大家上菜。今天菜不多啊，将就吃两口。哇，太多了，这根本吃不完。八六年的大肥，八二年的酸都不够，你觉得呢？啊，我也是这样想的。南方吃羊排 vs 北方吃羊排，南方。听说你们俩最爱吃羊肉，这家羊排做的可好了。羊肉好啊，兄弟你有心了。老板，来一份288的西子烤羊排。哎，再加个羊腿，再来一份羊蝎子。就这羊排都吃不完了，别的不要了。嗯，现在变这么客气了。行吧，老板上一份烤羊排。288就三根羊排。对啊，这都是每天早上从你们大西北空运过来的，可正宗。坑。还不如回家吃呢。北方兄弟来我们这边，别的不敢说，羊肉绝对让你吃到爽。以后要好好尝尝。老板，给你带了一捆芹菜，给我换点羊排。这哥们也太抠了吧，一捆芹菜才几块钱。杀！这是你用芹菜换的？是啊，老板抠抠搜搜的，才给这么点，赶紧吃吧。哇哦！真香！哎呀。哇、哦，太爽了！下次我带一行李箱芹菜过来。十年后的海鲜。哎，兄弟，听说你下周要去日本，给我带点土特产。那地方有啥土特产？给我带条鱼回来自身，太大了，带不了。你这人真抠，鱼能有多大吗？你看，这鱼确实带不了，带几只龙虾总行了吧？几只啊？一个钳子我都带不回来。哼，净吹牛，不想带就算了。不是，你看，这钳子比奥特曼都大。实在不行，给我带俩海星回来，我放鱼缸里养着。带不了，你养不起。你看不起谁了？海星我能养不起啊？你给他当饲料？哎呦我的妈！哎，你别说，这么饱满的海星还第一次见，要不你搞条脚回来尝尝？吃不了，兄弟，你就别想。说来说去就是小气，你带回来，你看我吃得了不？你吃嘛，吃了就变这样。杀！不同人减肥，晚上我就吃个蔬菜沙拉，肯定瘦死了。减肥吃你那玩意没用，要吃肉的。吃肉减肥？你是把我当傻子吧？你看清楚，我这可是兔肉。我科学家研究发现，每100大卡兔肉，我需要用150大卡去消化它。那不是每吃100克就要吃150克？那当然，这一只吃完我不得瘦3斤。你们那算啥？我24小时住冰箱，一直吸收我的热量，只要不断电，我一辈子不可能胖。那些年遇过的套路。这老板是个好人啊，必须给他上一课。哎，老板，哎，帅哥，吃点啥？你外面贴的那个，真是有效吗？当然真是有效了，绝不骗人。那你那个碗不会这么大吧？不会，你那都是小人所为，就这么点大。那你里面不会放满了屎山辣椒吧？兄弟，你放心，就干干净净加你的普通的面，啥都不加。确定一碗200？200，肯定200。这吃不完可是要罚500哦。哼，小看谁呢？直接上3碗，准备好600块钱。杀！哎呦我的妈！你是真啥都不加啊？还剩2分钟。